这个男人
人就往外边跑，刚走出门，房间里就发生了爆炸，这下唯一的证据都没有了。随后丹尼找到沃德，他知道都是沃德安排的，但沃德却咬着牙不承认，气得丹尼直接把杯子打飞数百米。幸亏乔伊及时阻拦，才避免沃德被丹尼的铁拳砸成肉饼。第二天，杰瑞带着丹尼来到公司，乔伊说，因为上次丹尼拒绝合同的协议，现在要从1个亿降到2000万，但杰瑞却要帮丹尼拿到本属于他的一切和51%的股份。接着拿出一个花盆递给了沃德，这是丹尼小时候送给乔伊的生日礼物，而且上面有丹尼小时候的指纹，跟现在丹尼的完全匹配。既然沃德那么无情，那就只能法庭上见。就在丹尼准备离开的时候，看到沃德匆忙打着电话，好奇的丹尼便跟了上去。他跟着沃德来到一栋大楼，沃德通过指纹进入房间，丹尼却被挡在了门外。于是他来到楼外，顺着大楼的外墙爬了上去，好不容易爬到目标楼层，刚打开窗户准备进入时，却突然被人推了回去。幸运的是，他抓住了一个小接着一个转身直接踢翻2个，卡勒咪一顿群魔乱砍，居然连丹尼的毛都没有碰到。一个卡勒咪跳起来向他砍去，被丹尼完美躲闪。最后丹尼一个小旋风全部被干翻。看到乔伊被带进电梯，正当电梯门关闭之时，丹尼及时用手撑住。对方见状拿起斧头向丹尼砍去，丹尼立马运气开启铁拳，斧头直接被弹飞数百米。随后丹尼进入电梯，在电梯里又是一波拳脚操作。随着电梯门打开，丹尼也结束了这场战斗。在他们的谈话中得知对方的帮派地址，随后他把乔伊带到乔林的武馆，让他帮忙照看。孤身一人来到了一家餐馆，接待他的是一个聪明绝顶的老头。原来他们之所以绑架乔伊，是因为沃德通过强硬手段占领了他们的码头。丹尼解释说是守和会在背后逼他们这么做的。老头听到守和会，抱着双手便退了回去。丹尼询问他们用码头做什么，却没人回答。第二天，丹尼在练习武功，突然听到有人敲门，打开门却只看到地上有个香炉，里面有一张纸条和一个神秘图案包着的神秘东西。随后丹尼找到沃德，告诉他手世界各地。老头告诉了丹尼守和会的地址，恳求丹尼帮忙救出女儿。第二天，丹尼准备去救女孩，乔林担心他受到伤害，劝他不要去守和会。但丹尼是王八吃秤砣铁了心，他不仅是为了救出女孩，
也是为了自己的公司。晚上，丹尼孤身一人来到守和会，进来后，丹尼报了自己的师门，并说出了自己的目的。这时，一个身穿白褂的大妈走了出来，答应了丹尼的请求，但条件是必须要顺利闯过3关，如果能活着出来，就让他把女孩带走。丹尼爽快地答应。随后，大妈带着丹尼开始了闯关大赛。I'm Danny Brand, apprentice of Lei Gong, champion of Kunlun.
一片混乱中，两人使出了失传已久的虎鹤双拳。就在两人打得激烈之时，乔林偷偷来到控制室，打晕守卫，按下大门按钮，开启铁门。两人趁机跑出大门。原来乔林对丹尼的爱是真的，两人顺利逃出守和会老巢。第二天，达斯让丹尼跟自己回昆仑。昆仑山的大门不是一直开着，如果关上就要等好多年。但丹尼说要先把守和会解决了才能回去，他要给自己的父母报仇，希望师兄能助他一臂之力。没办法，达斯只能答应。丹尼正在练功恢复元气，乔林却找了过来，两人见面就是一顿互掐。俗话说到不同不相为谋，最终还是不欢而散。然而乔林再次回到守和会时却被人绑了起来。国图怀疑乔林已经背叛了守和会，决定将柯林处决，但柯林也不是吃软饭的，轻松解决掉了看押他的2个小卡拉咪。此时丹尼跟师兄也来到了守和会外，准备给守和会来个一锅端。就在这时，他看到受伤逃亡的乔林，丹尼不顾师兄劝阻跑了过去，两人在雨中倾诉了一番，准备一起对付守和会。随后他们回到